肥女罪有应得，肥女罪有应得，死作老勿死残，死作老勿死残，干涉别国内政，干涉别国内政，违反国际法规，违反国际法规，死作老勿死残，死作老勿死残，干涉别国内政，干涉别国内政，反对反选法治，反对反选法治，多病毒害死人，多病毒害死人，假民主真霸权，假民主真霸权，煽动港人叛乱，煽动港人叛乱，我们强烈谴责美国反华分子粗暴干涉香港事务，由拘捕黎智英一刻已进入司法程序，外国政棍无权说三道四，侮辱我们香港警察的拘捕行动和司法机构的检控权力，他们终于表示司法独立，包庇其反华代理人，这才是政治凌驾法治，让全世界见到美国人的虚伪和霸凌行为。